我信任你，依赖你，没想到你连我也骗了。别挣扎了，四姐将重归混沌，你阻止不了这场浩劫了。你是不是疯了？你明知道自己抵挡不了这混沌之力的侵蚀，你还是要开启归墟。我不怕死，我要复仇，我要让四姐为我东丘族人们陪葬。我以为四姐都视我为仇敌的时候，你会和我站在一起。在我姐姐离去之时，是你一直陪伴着我，我信任你，依赖你，没想到你连我也骗了。我又何尝不是信赖你，依赖你？在攻上天界之前，你答应我要为东丘证明，你要让天地血债写下个结果呢？不不退，让你连所有的仇恨都忘记了。四姐让我失去了所有，我也要让他们尝尝绝望的滋味。这世间难道半点值得你留恋的东西都没有了吗？齐恒对你一片赤诚，即使知道了你是东丘族人，对你的爱护却丝毫没有减少。五仙小仙孤身上天，饱受欺凌，幸得神族二皇子真心护佑，跨越仙阶，相守相伴，这样的故事定能成为一段佳话吧。我知神族欠东丘的血债无法偿还，但假如你愿意，我定会守护你一生一世，绝不负你。你说的对，若不是清河，我甚至都无法成为护髓。我对不起他。苏芝，苏芝，现在归墟尚未破裂，只要你及时把这残根解开，我们就都还来得及。今日你我都会死在这里，一切皆因归墟而起，那就让归墟了结这一切吧。苏芝，苏芝，安爹，安娘，孩儿终于能干回你们的在天之灵。